创造101孟美岐因美貌与实力并存，跳舞帅气又利落，被大家称为山之大哥，也是创造101里人气第一、呼声最高的女团选手。不过短发的山之大哥你见过吗？孟美岐一改往日性感黄发形象，没想到俏皮黑色短发的孟美岐也是这么漂亮，简直酷到爆炸。山之大哥的短发造型攻气十足，十分帅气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山之大哥孟美岐以后在创造101都会以短发示人吗？孟美岐就是女生看了都想要表白的类型，因为她有能力，是全场公认实力最强，几乎是连选手都在仰望的人。不过这次的短发也有网友表示不同意见，认为短发不好看，还是喜欢长发的她。不过大家还是不要担心了，这只是假发而已。